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Ivan 亮啊。好 ，Welcome to my YouTube channel 汽车动一动系列第3集。今天要跟你们分享汽车知识是：当你轮胎半截的时候，就是没有风的时候，就不能走了吗？要如何换备胎呢？给我们 Let's go show 给你看怎样換。呢座山真係美麗，呢度嘅空氣真係清新，聞一聞好精神，索一索絲筋活絡。首先呢，要打开你的后面箱。打开你的后面箱呢，然后就会看到你的备胎，还有那些工具在后围。OK， 我们将它搬出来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跟原厂车有来的一个备胎，还有它的工具。第一步呢，我们要松开胎压的纳弦。OK， 原厂这个工具就不是很好，你们要看着来用哦。松开它的胎压纳弦。OK， 这个就很难松开，因为它不够力，我们要找一支铁接。借力来松开，建议你们去铁厂或者 AJOSPY 车厂店，跟他买一支废弃的铁借力来拆这个轮胎的胎压，是不是很容易呢？拆松螺丝过后，我们要把车接上来。原厂的接也不是很好用，这个你们要注意，地上一定要硬。假如地上有斜面或者软地，就不要开玩笑呢，分分车从车那个接上来会倒一边。车呢要接呢，它这边下面有那个耳朵的2个圆圈呢，就是接那边上来。OK， 收给你们看，看到吗？就是这2个耳朵，就是这样接上来。记着地上要硬，要平地才可以。现在我们把车接上来。这只钩勾进去，这只铁转进去。再检查里面是不是稳定在那边，是的话没有问题，再上。上到轮胎离开地面过后，我们就拆松它的螺丝。然后就把这个漏气的轮胎拿出来，
那出来过后再装备胎进去呢。锁回下去，下节就搞定啦。你们学会了吗？汽车动一动系列影片就分享到这边啦，请支持小弟创作，请按赞、订阅、留言、分享给你们身边的朋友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